先生你好，你好，需要我帮你做推荐吗？我晚上要参加一场重要的活动，要见见不少老朋友。那我帮你推荐几款西装好不好？其实我觉得这套还不错，因为它是比较安全的黑色，然后这套的剪裁呢会比较时尚，穿起来会比较贴身合身一点，所以你整个人会显得很年轻。你要不要试试看？好。OK， 这边请。小姐，他不会买的啦。我这种客人我见多了，你看他打扮就知道。不会啊，我觉得啊，每一个走进来的客户都很有可能是潜在户。我是在为你好，懂吗？今天是跨年夜，忙得要死，等一下你又不知道被调到哪去支援了。 怎么样？哎，不错啊，你喜欢吗？看起来蛮不错的，没想到现在西装的裁剪连我这种老头子都可以穿呢。对啊，领带呢是西装里面最抢眼的搭配。那如果说你的衬衫是普通领的话呢，你就什么领带都适合。可是啊，我觉得我们要不要来一个创新一点的？我们也许没有办法一直发明新的东西。 但是有时候你只要换个角度，观念一改的话，有些旧的物品一样会有新的价值。哇，这个九九很适合你，你整个人好年轻哦，起码年轻有20岁，夸张了，10岁啦。<笑>创造新价值。那还有别款西装可以试一试的吗？可以啊，我带你到处看一看。好，请。 那你的衣服，好，谢谢，谢谢光临，祝你晚上顺利，谢谢你的服务，拜拜。林小姐，地下一楼白月超市现在需要人手支援，你没事就去帮忙。好，知道了。总裁，林小姐到了。 又见面了，是你啊！你知道我今天为什么找你来吗？服务业这一行，专业对我来说只是最基本的，要服务到让客户感动，并获得客户的尊重，才是最有价值的员工。那一天，你在西服专柜的表现。 让我见识到了这些，所以我想多和你聊一聊。其实报告总裁，我今天本来是要来第10层的。哦。因为我打算要去英国进修，我想等自己充实够了，再回来海悦百货。等你学成归国，应该有很多机会可以选择。你为什么愿意回到海悦呢？我想要在这个龙头百货公司里面。 真正的当一位具有创造力的行销人员。既然你愿意给海悦一个机会，那么我也想给你一个机会。你愿不愿意调到行销公关部，用你的力量来改变海悦呢？<笑>